都说中共想灭掉蒙古语、灭掉维吾尔语，这个语那个语，包括灭掉上海话、广东话这些方言。他们都说中共很残暴，我倒是没有什么感觉。对于我个人来讲，我最好全世界都说同一种语言，不管它是蒙古话、中国话、英文还是火星话，无所谓。语言殖民是历史上很多统治者都会做的事情，那是一种有效的统战手段。比如说像英国曾经打压过爱尔兰语，法国打压过普罗旺斯语，日本统治台湾的时候也打压过中文。很多事情都是需要用武力来完成的。比如现在之所以我们能有英语这门世界通用语，就是因为当时的英国殖民者，他们把英语定为殖民地的官方语言，在学校里禁止使用母语，强制使用英语。至于推广普通话，历史上第一个推广普通话的，其实就是成吉思汗小儿子托雷这一支系的后代。我们知道普通话的基础是北京话，北京话就是幽州话，幽州话它本身就是在阿尔泰系语言的强烈冲击下产生的。我们知道五胡乱华、北魏、隋唐、辽金、元清，在上千年的时间里，北方汉语一直都在受到阿尔泰系语言的冲击。在这样上千年的冲击下，北京话它早就成了胡人说的洋泾浜中文，就类似于日本人说有喜你底，华姑娘哒哒地好。就类似于这种，但是没有办法，他们是主子，所以他们说的口音就是标准音。所以说章太炎他曾经把普通话称为金元鲁语，就是这个道理。在南宋的时候，当时有一个诗人叫陆游，说过这样一句话，叫卢人尽能女真语，就是说当时金国灭掉北宋的几十年以后，中原的汉人就都会说女真语了。所以你可以想象当时阿尔泰语对中文的强势影响，而且这还只是中原地区，更不要说北京。它是辽金元清的四朝胡都，组织全都是说阿尔泰语的，所以北京地区的语言它受阿尔泰语的影响比中原还要大。但是真正彻底改变了之后700年中国官方化走向的，是在蒙古征服中国建立了大元蒙古国以后。在蒙古征服之前，最正宗的中国话是洛阳口音。陆游他还说过一句话，叫中原为洛阳得天下之中语音最正。在大元蒙古国建立了以后，当时朝廷议会的时候是先国语而后汉语，国语就是蒙古语，也就是大元国的官方语言，汉语是翻译给不懂国语的那些汉臣们听的。负责口译的职位叫做确里马赤，在那个时代你不懂蒙古语你就混不进权力高层，所以当时的很多蒙古人高层他们也没有什么兴趣去学中文。比如说大元国第5代统治者图克提莫的时候还出现过顾左右无能书汉字者的情况。一直到元末，很多蒙古贵族照样平素不读汉人文书，不解其意。比如说蒙古大贵族波罗处还有波罗护两家人的后代都是这样的人，因为他们可是高级精英啊，他们觉得自己干嘛要去学这种下等人的语言呢？当时蒙古语是世界的通用语，就好像现在的英文一样。在蒙古语之前的世界通用语是波斯语。比如说在1246年，当时蒙古帝国的贵有可汗，他写给罗马教皇英诺森4世的信就是用波斯文写的。当时在大元国时期有一本书叫《至元异语》，里面说当今所上莫贵于此，说的就是当时学习蒙古语是非常高贵非常时髦的事情，就和现在学习英文一样。但不管再怎么时髦，大元蒙古国的统治者也不可能让全体国民都学会说蒙古话。就像现在英语虽然是国际通用语，但你不能指望每个中国人都会讲英语。或者像英国统治印度的时候也只有少数上层精英的印度人能说英语，那只是上层的通用语。为了对奴隶们搞统战，当时大元国官方规定大都语，也就是北京话是天下通语，学校里面上课都要以大都语为标准。那么就这样，在蒙古奴隶主的推动下，北京地区的口音正式登上了历史的舞台。那至于为什么要统一语言，那是因为统一了语言才能统一意识形态，用同一种语言把奴隶们圈起来，这样奴隶主们才能更加稳定的统治奴隶。这就是历史上最早的推广普通话运动，是蒙古人搞出来的。到了1368年，明朝从蒙古国独立了出来，明朝国内的通用语又变成了南京话。后来在1635年，大元蒙古国被后金取代了，然后在1636年，后金就把国号改成了蒙古语代庆。8年以后，也就是1644年，顺治以成吉思汗弟弟术赤哈萨尔的后代的身份，武力收复了中国，登上了北京的王座。那么大清国的官方语言是满语，但是为了搞统战，满洲高层也学了洋泾浜的中文，也就是类似于花姑娘亚美得这样的洋泾浜中文。但是谁叫他们是奴隶主呢？奴隶主说的就是标准口音。
当时满洲的皇帝们，他们在听南方官员做报告的时候他们的额头上永远垂着一滴汗，因为他们根本听不懂，尤其是那些广东人福建人讲的话，但是他们比较有涵养，也没有发飙。但是到了雍正的时代，雍正他终于憋不住了，终于发飙了，他觉得是时候搞一搞语言统战了。然后在1728年，雍正就设立了正音馆，规定全国的官员都要用同一种口音来讲话，那就是北京话。如果你学不会北京话，就不许参加科举。那从此其他地方的口音就被 KO 了，尤其是南方话。大清国他继续把大元国的推广普通话发扬光大了。在嘉庆的时候，当时有个广东人，他的名字叫高敬亭，他写了一本书叫《正音错要》，在里面他狂填北京话，说北京话怎么高尚，怎么正统。那么到了后来中华民国的时候，他们也要统一口音嘛，就搞了一个读音统一会。因为历史上有满蒙鞑靼人大力的推广北京话，所以当时北京话毫无压力的胜出了，成为中华民国国语的基础。至于现在流行的一些说法，说什么粤语当时以1票之差成为国语，还有什么四川话以1票之差成为国语，这些全都是意淫。当时除了北京话以外，稍微有一点竞争力的是苏州话，根本就轮不到粤语和四川话。所以简单的来说，现在的普通话就是受阿尔泰语影响，拥有大量的阿尔泰语介词，带着满蒙鞑靼人的阿尔泰口音，最后再由满蒙鞑靼人用强制手段推广出来的洋泾浜中文。这个推广普通话的运动从大元国开始搞，在大清国时期定型，然后现在后清国的庆丰帝习近平想要彻底完成这个任务。所以满洲人金启从他说过，自己曾经在内蒙古教蒙古人说中文。他说那些从来没有学过中文的蒙古人，学了中文以后，一开口差不多就是标准的北京口音，而那些本来就会说普通话的南方学生根本就学不来这种口音。他当时还想不通，后来了解了情况以后，他才恍然大悟。现在的南蒙古人、维吾尔人、藏人，你们如果有本事让你们的语言继续在中国存在下去，那么我绝对欣赏你们。但如果你们的语言经不起这种考验，那也只能说明你们的语言在中国境内没有存在的价值了。但就算你现在南蒙古人都不会说蒙古语了，蒙古语也是不会消失的。在蒙古国还有俄罗斯的广大蒙古地区，蒙古语还是依然存在的。我记得以前河蟹大帝胡锦涛的时代，他就开始搞消灭上海话、消灭广东话的运动。那时候上海的报纸上还说什么讲上海话是不文明的行为，我记得当时还有很多人打电话到电视台、到报社去开骂。当然了，最多动动嘴，他们不会真的跑到马路上去抗议。我有朋友在上海开酒店，他说他们现在招服务员都是优先考虑会说上海话的。为什么呢？因为一些上海的老头老开了去他们酒店里消费的时候他们如果听到服务员会说上海话，他们心里就会开心，开心了就会点一些贵的酒。现在上海的小孩子很多都不太会说上海话了，听说广东那边也差不多。但是我还是那句话，如果上海话、广东话经不起这种考验，那也就说明他们没有存在下去的价值了。另外，现在总是有一群脑残说什么外蒙古文字都俄化了，把自己文字都丢了。我在这里扫一下盲这些脑残可能把蒙古字和中国字的性质等同起来了。蒙古文字它是一种拼音文字，它就和英文的26个字母一样，人家不需要像你一样把大量的时间浪费在学写字上面。蒙古在过去800年当中搞出过7种文字，什么八思巴文托特文等等。南蒙古人用的这种书写的蒙古文叫回鹘蒙古文，也就是老蒙古文，只不过就是这7种文字当中的一种。外蒙古用的西里尔蒙古文也是其中的一种，只不过一个老一点，一个新一点，不存在什么正统不正统的说法。而且蒙古文都是拼音文字，也就是一套字母表的事情，最多2-3天就能学会了。所以现在蒙古国很多人都是会写西里尔蒙古文，也会写老的回鹘蒙古文。中国内部为什么要歪曲宣传说什么内蒙古是正统，外蒙古是被苏联化？因为这样一来，内蒙古就成了蒙古文化的唯一继承者了。然后这样一来，元朝就成了中国的了。然后中国历史就几千年一脉相承了。然后奴隶们就高潮了。然后奴隶主们的统战目的也就达到了。但是其实你如果真的要说苏联化，恰恰是中国到现在整个体制还是苏联的。其实回鹘蒙古文，也就是竖写的那种蒙古文，现在已经没有什么实用价值了。古代游牧人的文字为什么要竖着写？那是因为方便在马背上写。但是现在时代已经变了，你不需要坐在马背上写东西了。现在你在网上 Facebook YouTube 上面，你打回鹘蒙古文试试看，打出来照样还是横过来的。你要去看，你就要把头转90度，像这样去看，时间长了你颈椎都断了。所以我以往在我的节目里打蒙古文都是用西里尔蒙古文的，简单方便美观。和老蒙古文最多就适合拿来搞艺术，就和汉字是一样的。
现在的蒙古国政府，他准备恢复老蒙古文，其实就是为了给底下的奴隶们炒作点民族自豪感，搞得好像要回到蒙古帝国的荣光一样。这就和中国政府把汉字炒作成文化传承工具是一个道理。所以鲁迅说过，汉字是愚民政策的利器，说的也就是这个道理。不过可以给奴隶们洗脑，这本身也是一种价值。当年斯大林他本来也是打算废除汉字，用俄文字母来代替汉字的。1950年代初的时候，斯大林说：“你们这个汉字啊，太垃圾啊，学起来太费时间，还是给我废除掉，用俄文字母来拼写。”当时中共不太愿意，但是既然慈父都这样说了，也不敢有什么意见。但是很快，在1953年，斯大林就挂掉了，这下山中无老虎了，也就不用废除汉字了。虽然说汉字不用废除了，但是简化字和罗马拼音还是要搞的。很可惜，如果斯大林再晚几年挂掉，没有意外的话，汉字就被废除了，用俄文字母来代替了，这绝对是一种进步。现在的人也就不用浪费那么多时间去学写字了。那别人花2、3天时间学一套字母表就能识字，你要花个几年时间去学几千个汉字才能识字，这就是一种落后。很多人问我为什么要用繁体字，那我今天就说一下，其实很简单，因为我做节目的时候，尤其是做这种特效字的时候，繁体字看起来视觉效果比较好，但这也只是我的个人审美，反正都是打字打出来的嘛，不用你手写。但是如果要用手去写字的话，那么简体字绝对是一种进步。它相对于繁体字来说，简单方便，浪费的时间少，毕竟实用才是第一位嘛。简体字和繁体字，普通话和粤语也不存在什么谁正统谁不正统的说法。写繁体字的人也没有资格去歧视写简体字的。不是说你越老的东西就越正统，如果越老就越正统，那么现在你就应该去写甲骨文，去说上古汉语才对。所以说语言文字它本身是人用来表达思想的一种工具，但是在奴隶主们的操作之下，语言文字可以反过来成为捆绑人的工具。在你运用语言文字的同时，是否也让奴隶主们通过语言文字来操纵你？这主要还是看你自己。